欢迎搭乘掌握 AI 晋级人生配音特训航班。我是您的声音领航员，保雅优声配音总监李涵飞。我们即将启动 AI 时代声音进化航程，运用 AI 工具强化配音的情感温度，带您突破朗读腔，告别播音腔，让声音有戏感，角色有灵魂。保雅优声陪您练声，沉浸共情，开创格局。2026配音演员台词课只在保雅优声。